这个轮子好偏偏，那个哪边啊？带个右边。换了那个轮子。大家好，今天我来修一下我们家的这个推车。这个车子好像买的也有个3-4年了，3-4年4-5年了吧，就用的时间比较久。它这里面这个抽层啊都已经烂掉了，一直没有时间来修。然后最近收稻谷，要晒谷子嘛，就必须要用到这个车。如果是扛的话，就比较难得扛。把这个车修好的话，就方便很多。今天修一下这个车，试一下。它是当那抽层的。你有动了？不晓得，肯定是有点精的。哎，可以了。哎，算好，打点油了。不过它这水你这个烤一烤可以。这打油可能难得弄出来。如果没有这个大扳手的话，可能拆不下来。因为以前有拉过水泥嘛，它那螺纹的地方全部被那个水泥裹住了。我把它敲出来。你别弄了，从那头烤出来吧。哦，没得那个。太轻了，东西。从一个头啊。这个当，往抽层里打一点黄油。其实它里面有一点不多，就一点点。所以咱们可以自己打一点，这个耐用些。看你能转上。有剪刀啊，这里有转了。好，换一遍。换一遍。这还应该还得吧？烤啊，也没行，烤啊，还有的。那边掉过去。好煮。你看现在好溜溜的。那爸爸搞上树那个。那可以。你这边比那边好点呢。你那边掉过去。啊，现在又满血复活了。我这还是打点油吧。打油它就顺滑很多。又变成一辆新车了。那你可以开个小店，就专门修这些冰冰棒棒的。是啊，这个叫新哥维修店。对。哎，可以了。好累。先拿那个去晒钱，我带给你出气。他5两钱是这方啊，那个有3对。这抽针我一个买的5块钱，4个就是20块钱。20块钱的话，现在就相当于一辆5成新的车。不换这个的话，这个差不多就是报废车了。你这下有啊？那快递上门来了吧？